现在进游戏，把那个界面调一下。好，就教你啊。好了。好，进了。哇，那你人气还挺好的，还有人送你礼物。像我们平时之前有做电台啊，或做主持的时候，就会有一些路人或者老板过来打赏嘛。哦，是需要口头上感谢他们一下的。哦，你干主持的是吧？嗯，对，就是像如果有老板在捞月狗里给你打赏小礼物的话，你就可以说。啊，感谢大哥的流星雨，感谢大哥的钻戒，就是他送你什么，你讲一下就好了。但是如果他给你的是，就是价格再稍微高一点点，像什么一些中等的呀，就说哇爱你啊波波这样子。就如果给你刷那种特别特别大的礼物，知道吗？就比如说什么火箭啊、坠入星河啊这种，就哇什么神仙特效啊，然后就可以来一波比较流利的祝福语。我展示一下啊。就简单的展示一下，就祝大哥吉时吉日吉如风，丰年丰月如风，增福增寿增长寿，出山寿者寿长生，生财生利生贵子，代子贤孙孝，代代荣荣华富贵，年年有，有财有势有前程。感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就这样子。哇，你是老母猪带胸罩，一套又一套呢，你套路老板有一手啊。没有，这都是我们的。平时送你礼物的小哥哥多不多？嗯，还行吧，都会遇到一些，就是每个人可能触动的点不一样。哦、你丫的，你要干点啥，盖伦儿？啊，给我死！可以呀、啊，拿了个鱼血。那毕竟之前也是游戏陪玩，那开玩笑，没有点技术。那还好意思蛋陪玩吗？回家了。嗯，像我之前接单，我比较挑老板。哦。你还挑老板是吗？那不是吗？挑老板呢？那你是喜欢那种声音比较好听的吗？我喜欢那种看能不能聊得来吧，最主要。嗯，就是对，像演员呐、啊，或者投不投缘这种，投扁的就不太行，是吧？投啥？就是要投圆一点的，投扁就不太能行。啊，投圆一点啊，投圆一点。那你后面就是接单没那么频繁之后，还有去认识一些老板吗？老板有啊，之前有两个老板，我印象特别深，一个是五十几岁的富婆。还有一个想点我，还有一个三十几岁的一个小哥哥想点我，但是听他刚才和他聊天，有种就一直在暗示我，能听懂什么意思吗？暗示你什么呀？就是不可描述的画面是吧？哦，就是那种不可描述的画面。来呀！不可描述可还行啊？那你后来你想哟，我看你是癞蛤蟆跳悬崖，想当蝙蝠侠你，你还想杀我？可以啊，疯狂操作在中路。哎，我也想操作一下，等一下我。你辣梅怎么操作？对，你给对面来个辣梅水疗。是奶子一口。那你有什么特点呢？你有什么绝活呀？绝活啊，有啊，就比如特别会口嗨。哦，特别会口嗨是吧？等我，你看，哎，好，不是我的头，奶子。啊，可以啊。行，伤害指数还是太低了，高估了自己。只有一个 Q 甩过去 ，AD 拿了个头。哦，你特别会口嗨，然后呢？然后我情感咨询比较厉害，如果你以后有什么情感问题，或者我没有去发现点什么情感问题，那我会解决的比较好。哦，你情啊。哦情感问题，哦，电台的嘛，哦，行，那我懂了。我希望你以后没有这方面的问题，哦，比较顺，开心一点。做人嘛，开心最重要。小姐姐，你是说话好正经啊，我不太喜欢你正经的样子，我喜欢点个。喜欢那种
我想那种不是特别正经的，行。嗯嗯，不是特别正经开心 啊。对，我这个不是特别正经，我怕你就是动了歪心思，知道吗？就歪心思，我怎么会动歪心思呢？毕竟同性相排斥，异性相吸。哦。等会突然把缘分给打出来了。你先拉了半天都没拉呀，沙滩呀。像老板喜欢那种不是特别正经的啊，偶尔开开车啥的啊，开车。你行行行，马上等我。小姐考驾照了没有？没有，我想杀这个人刚刚。我操！你为什么还动一下呢？给他拿了个头。我来了，问题不是很大，好像追不上了。AD 刚刚再坚持0.1秒，他就火了。还可以，我们下路还是优势的，问题不大。活得更好一点，他可以杀掉这个小炮，差一点点。这个小炮 A 出来了。哎，终究还是我太沉浸在你的话语里。很好，上当了。哦，刚刚你说你喜欢不太正经的是吗？然后我就去。你看啥呀，哥？我靠！我他妈六级也过来抓我，你在想屁事你呗？我溜了。下路的去骚扰你了是吗？怎么回事啊？这个人回家了。线上都打不过，还去干扰你？你不带我一起回家吗？一个人就回去了。我一个人回家了，小姐。小姐，你是哪里的？我是四川的，你呢？我也是四川的，小姐，我们好有缘。可是你没有四川的腔调，哎，就是你有四川话的。我虽然说不是四川人，但是我这个住在这边。啊，就是可能会是四川人是吗？就是万一成了四川女婿也不一定是吗？这种事情。别搞啊！我说我说的准的，我说我住在这边啊，住在附近。嗯。然后等会儿突然刚好住我家附近，然后一个小区是吗？好，那没有。等会儿打的不开心，明天可能就见个面就再干可以打，是吧？你应该很会吃辣吧？应该。我们这边的口味是比较偏辣一点的。哟。但是我还行，我的口味比较清淡。哟，石头人来撞我了！石头人这么点血呢，我先溜了。怎么都去找你了呀？哦，没有用。去找人家。我这把一次不死，小姐，死一次。死一次怎么样？死一次。死一次给我来点什么福利嘛？我就给你来个五星差评。我来了。安。为什么你死了要给我五星差评呀？因为你没有保护好我，你作为一名辅助没有保护好老板，不应该给差评吗？我会努力的，但是不要轻易给差评嘛，那个影响太大了。哦。我之前刚玩的时候就有吃到过一次差评，哦、因为那一个差评你知道吗、哦？直接就降了我的单价。真的假的？那个月收入就少了一半，真的。不会吧？这么严重啊？是的。那太好了，小胖啊，不行，哎，哦，就跟那个点外卖一样，这个商家都不，商家和那个都不喜欢有差评，懂意思吗？啊，有心都被我控到了，但是打不到，是的，这、哦、其实像陪玩，我们那个平台的话还是比较人性化的，就是他会去维护一些老板的权益嘛。就是怕有人恶意的，就是不把单子服务好，哦、所以他差评这一块就把控的比较严格。然后那会儿又这石头男他妈死的也太惨了，我吐了。再见，来不及握手，我先回家一下，别急。怎么你随时都在回家呀？因为我残血了，我肯定要回家。这个人在干什么？没关系，等会儿我给你加血、嗯。我就是你移动的血池，好吗？哦、我也不要死，我什么时候死了一次啊？可以。嗯。我刚刚还以为你说我这把要是一次不死，然后就给我来点什么福利。
啊，打完这把，你刚才答应老板要给我发那个照片是吧？照片可以啊，但是平时会拍吗？平时会不会拍？嗯，女生多少都会拍点照片的，就女孩子可能会比较喜欢拍照。我操，这是什么造型？这是？那你平时有哪些单可以接？嗯，平时可以接小游戏啊、和平精英啊、英雄联盟啊、聊天啊、情感咨询啊，或者想闹钟也是可以。想闹钟也可以。嗯。还有这种单的呀？一个很贴心的技能。哦。对，就比如说有时候需要早起呀，或者需要定时做什么呀，他自己会忘记的话，就可以找一个你比较心仪的大神，然后给他下个单子，他就会定时定点的提醒你。哟，这样就不会忘记。你好大的口气呀、啊！你是我六，那像那个闹钟得多少钱呢？那闹钟？嗯，像小闹钟的话，单价还是。比较性价比比较高的，10块钱一次，10块钱一次是吧？起床啊，对，好，叫我起床，起床或者提醒你去做一些什么事，比如说需要几点开会啊，整理一下会议记录啊什么的，就再也不用担心自己忘记很重要的事情。小姐姐玩的挺花呀，还有这种活可以接，不好，太秀了。也还好，就是比较贴心嘛，尽可能的。做好的都给做到一些，确实很贴心啊，贴身小秘书比较强烈、啊、为什么我们 AD 都不回家的是吗？我的蓝都已经回满了，我吐了，我他妈怎么死了意思？跟你聊着聊着我他妈死了意思。你怎么悄悄的就死掉了呀？因为你没有保护好我，所以说我死了。行，那我把 AD 丢了，然后我来找你好吗？好，那不用，然后就会开始可以吗？那不用了，我已经死了一次了，就这一次不算了。我把他丢了，我不管他了，我来找你。但是你游得太快了呀。好，龙女来了，很好。三。嗯，小炮不见。小炮不见了，小炮可能要死。别急。嗯。他不是要死，就是暂停的路上是吗？小炮在线上。他们家石头和那个龙女怎么一直在死、啊、那我咋知道呢？那就不清楚了。你怎么不知道？你七杠一耶。好，我以为这 ADC 要被拉呢。这盖伦零杠四打出了四杠零的气势，我是没想到。我靠，太假了。哎呀，我没有头吗兄弟？拍他！哎，等我！中路去下了，中路去下了，盖伦去下了，小心一点。我没有蓝。我来了！哎，这是我来了，我溜了，我溜了，我溜了。能跑不？完蛋，好像是没了。没事。问题不大，我偷一下对面，我偷一下对面的红，没事，问题不大。你可以杀了他，顺便拿到那个红。我翻，我 W。我们不要了。我大，我 AQ， 我翻。是吧？不会吧，兄弟。我操！这小豹怎么来了呀？你好像个阴阳人。家里直接过来了。我吐了，又死了一次了。哎呀。嗯。我知道你为什么要死两次，因为我也死了两次，为了和我多接近一点，是吧？别整尬了啊，小姐姐。我帮你解释一波。这谁顶得住？嗯。没有关系的。厉害还是一样的很厉害，你看、啊、人家对面那么多零杠几对吧？好，他有一个头头拿的水电，
特蜗鸟，应该不过分吧？我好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都来了，都来了，来了，老弟。好，好球，好球。我操，这也行吗？我靠！好，可以啊，这 AD 一个头拿不到啊！一样，咻就进去。太强了吧！我刚刚想冲上来让你下德玛，结果他进塔了。很好，问题不大。我来去干干小炮，来了。小炮需要制裁一下。来了，老弟，啊，已经是一个尸体。300块拿来，像你捞月狗资料里面有你的照片吗？你对我的长相很好奇吗？有啊，就我们在捞月狗拍了一个真人认证，你是不是没接单之后就很少上来看了呀？真人就像陪玩不是经常有照片吗？我们现在捞月狗开通了一个真人认证，就是官方会通过视频，然后去审核你本人这个方式的同时，去认证你的一些资料和照片是不是本人的。如果都是本人符合的话，他就会给你颁发那个真人认证。然后刚好我就是。哦，你有真人认证是吧？啊、嗯。那这个太好了，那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遇到照片了。是的。哦，就是你们，就是你们那个。前两个师弟的事情。那太好了。那你都有真人认证了，那你有视频单吗？嗯，像我们平时接单的话一般都不怎么视频，但是现在也情况比较特殊嘛，也需要用钱，就老板你多接点单，就是我就可以哦拍视频。 哦需要用钱，我有挣钱。你咋了需要用钱呢？因为前段时间不是说家里人说点事嘛，哦，钱都花在医院去。哦，家里就我一个孩子比较大一点。哦，那太惨了。所以现在会乖乖的工作赚钱。所以刚刚你说你开玩笑的说给我个差评，其实我还是蛮紧张的。哦，开玩笑的，怎么会给你差评呢？我从来不给像你这么好的人是吗？我只是口嗨一下。可以，兄弟们，打开你的捞月狗 APP， 搜索这个捞月狗狗号。开始接触陪玩的时候，看一下这个小姐姐长得怎么样。事情嘛，然后后面刚好这边就推出。你好大的口气啊！你跑去哪里杀了人家？不怕死。德玛在那里啊，小胖也在。好像对你虎视眈眈呀，再来一口。问题不大，我溜了。真是吗？这个塔没了。要继续推是吧？可以，有点意思。行，他还能再撞一下。很好，有点意思。我溜了，应该可以杀吧？我翻墙。我闪现 A， 我翻墙，我溜了。石头人不清楚有没有到，好像有机会。哎呀，这石头人像个憨皮，这石头人太假了。其实我没看懂他操作。我操，上当了，树哥。Hello， 树哥，上当了。哎哎，后面出来的那个人怎么没了呀？你干嘛呀？等一下，一秒。来我。来了。来了。来我。奶奶，走走走，撤一步。好，没关系。小心小心，我 OB 一下。我没有血了。哎，没蓝了，没蓝了。我没血了，我没血了。我先溜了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行，给你加个撤吧。嗯。哎，小心他大你啊！闪现他打我个鸡眼了，操他！我可以走的，我有闪现，所以我怕他打你。我溜了，我溜了。他可能没看到你，有点青光眼，这个兄弟。看一下他们在做什么。太假了吧！这个石
球的眼睛是离家出走了，我以为他会大你。问题不大。那可能还是出个啥呢？再把对面这个阵容，我得出个幽梦，再来一发小长剑，溜了。十四杠二了。不好，这谁顶得住啊？感觉对面的血顶不太久，我忘记换扫描了呀。点，我们站不到。问题不大。幽梦一开。龙女。QRA， 哎，人呢？小炮是不是这直接往天堂里面跳了？我先溜了。小炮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龙女回去了。小炮直接当场去世了。你去送了他一程是吧？啊，等等啊，我错了，大哥哥哥哥，不追我好吗？他对我没有什么想法。哎，怎么还跳呢？溜了，还好，问题不大。这个他是吧？站着让他 Q 呀，我有大，怕什么？我没拦了啊，你们稍微注意一点。先回去，他们可能看不太到。你们要不要过来打 ADC？ 我先回家一下。我怎么有浩然有点厉害啊？像你这个叫醒服务，每天拉十个老板叫醒，一天就100块钱了呀，那你这个钱太好赚了呀。你这个是不是私活啊？十个老板，我也希望我有十个老板呀。你是不是接私活了？你要给我介绍两个老板呢？这谁顶得住啊？没有，我们这边都是正经的，就平台上接单啊，认识老板啊。正经平台，我没说你不是正经平台。也是技能嘛，就是也是技能之一，另外的技能之一小闹钟。来了来了来了！哎操你妈的！我操你好大的口气！还有你，先把你杀了，再杀你老弟。溜了。继续往前推一推，投降了。对面已经投了，他不是很想给你，给机会啊。那小爷这把赢了，是不是应该给老板发一张照片了？给老板点个赞了。啥点赞呢？发个照片不香吗？我瞅瞅看。香还是挺香的，五香的。看你这中单打的还是挺厉害的呀。上分单也没有什么问题，上分呢还好，应该对，没你赚的钱多。像你如果不那么挑老板的话，还是能够赚不少的。我不赚钱呢，我们男陪玩赚什么钱呢？男陪玩也除非有时候，除非有时候接点私活啊。私活是什么？就像刚刚你说的，认识了两个老板。私活就是。就是那个叫醒服啊，不说了吗？来加一下我加一下你的 YY 好友，你人呢？我想加一下你的 YY 好友。等下我这把王八上单，操作一下。兄弟们，这个小姐姐还可以啊。如果你喜欢这个捞月狗小姐姐的朋友，可以去捞月狗 APP， 没有下载捞月狗 APP 的上单也可以，大家可以扫码下载一下。啊！下载一下捞月狗 APP， 你加一下我的 YY 好友，小姐姐。嗯，好的，可以。我来想一下玩法什么英雄啊？嗯。好友。哎，我吐了。嗯，怎么了？回音是吗？我加你了。哦，你头像是你本人吗？
头像，你刚刚不是说发照片，头像不是我本人，小姨。你要给我发一个你的吗？我加你了，小姨，我加你了。我也加你了，这么默契吗？啊，太默契了，我们实在是太默契了，小姐姐。同时添加，你在加我的时候，我刚好点了加你。看看你好不好看？你觉得你给你的颜值打分，你应该打几分呢？嗯，其实我觉得我可能。就是如果按脸蛋来算的话，可能不算比较漂亮的，应该是比较耐看一点。哦，你是六分打。哦，你是耐看型的是吧？对对。哦。哎，你发我了吗？发我了吗？嗯，好，马上。我照片在手机上，我先发到那个 QQ 上。行行行。或者加你 QQ 吧。好，那你把你的 QQ 号发我吧，我加一下你，好吧？嗯，行，好。感谢阿迪的渣送的战斗机，谢谢阿迪的渣，谢谢老板。那我上下 QQ。你平时不怎么上 QQ 是吧？你搬一下英雄，你搬了吗？搬了。哦，好的。来了。这把是二楼，有点难受。行，我加一下你。你平时、可以。哦，你的问题是什么？为什么要加你？有个问题。嗯，你就随便说说就好了、哦，只是平时不怎么加人。哦。要保护一下自己，女孩子出门在外还是要。哇，你120岁。我120岁，那也太秀了，假的假的。你的 QQ 上也才20岁。哦，可以的。你不是才26吗？我这把来一把上单石头人，操作一下，来吧，上山肉石头人 ，happy 一下。有人说截错账了，麻烦仔细审题。我助攻是8，但是我的。竞彩是这把助攻大于8吗？你的8他妈是大于8呀，是可以8可以大于8。你数学应该是体育老师教的。很聪明。选一下英雄啊，小野，别墨迹了。我在正在思考中。啊，你不用思考了，这把老板的石头人带你飞。我来看一下，我玩肉石头人。上一把已经见识到了。可以。那你玩的这么厉害。这把给你来一把肉石头人操作一下。他居然用瑞文敢打我石头人，好大的口气！哎，诺手就很烦。他可能想操作你，知道吗？我这英雄打诺手好像不是特别好打吧？不好，诺手，我吐了。诺手没有瑞文好打。诺手他也打不过我呀，我跟你讲，没有用。我知道了，你的意思就是你的厉害是。区分对面是什么英雄的，对吗？我在想，我带点燃还是带传送？带点燃吗？干他！操作他！传送支援比较快，点燃你就是可以。我支援个锤子，打这个分段还支啥援呢？都是病友，支援啥呢？那你自己的段位是什么呀、啊？我发你了。我最强王者，小姨。哦，这是你啊！你长得挺好看的，你，小姨。长得略有几分姿色、啊、你没有没有，美颜可能比较强大，知道吗？这是你素颜吗？主要是现在没有，我平时妆感都比较淡，我不是很喜欢化浓妆，基本上都会比较淡一点，就是化不化妆区别不是很大。可以啊，小姐姐。